跟大家分享的算是本人拿到的正品玩具。然后这是参加 Tomica 2019年参加 Tomica， 是火车节还是汽车节的时候，在板桥大圆柏的时候参加他们的活动，然后满3000多的时候的赠品啊。然后本人那时候拿到后，却一直没有去理会它，就是单纯的把它放着。然后最近才想到说，它可以跟之前有分享过、有介绍过的那个救援特警队系列的那个音速拦截啊、旋风拦截啊，就是那几只可以做合体啊。然后就想说，最近拿出来把玩后觉得还不错，那就分享给大家看啊。然后盒子是这样子，正面这样子。然后因为本人没有所谓的新版的那个极速旋风拦截，只有旧版的最初版的那个音速拦截，所以就直接拿音速拦截来分享给大家看了。它内容物其实本人都已经先拿出来了，都在这边啦。除了后面这个底座以外，它基本上有点像那个以前早期那种外骨骼装甲武装啊。然后内容物它的纸盒是这样子的，是这样，然后有一个贴纸啊。然后其他东西都是绑在里面的这样子的方式来组装，然后本人就直接先组装在它的先把所谓的音速拦截组装起来了啦。武器的部分，它主要就是这2把枪，它有2把枪的武器，然后这个算是盾吧，跟这些是配件。然后比较特别一点是，它有附这个算是合体使用的那个头盔啊，但因为本人是音速拦截。不是新版的旋风拦截啊，所以以后如果有旋风拦截，只再看能不能组装上去给大家看啊。然后这是装在它的这个后面的这个运输车上的，这里装在这里用的那个骨架用的零件啊，在这里这样。那就主要还是分享它的。所谓的这个形态要叫什么？这个形态他只有说是叫 DH 运输车啊，但说真的，我也不是很懂这一支的形态要叫什么。然后它的枪是这样子拿的，可以这样组装上去，这样子。然后这边的握把，它就可以给它装上去啊。本身其实我个人就是像早期之前他们的。组合方式其实我觉得蛮有趣的一点是，它就等于就是原本的怎么讲？原本的音速拦截，或者是我们讲的旋风拦截，放大版的货车模式啊。就原本的它的车子是这样子，扣上去就直接进去了，然后它等于是放大后车子组装上去，而且它这很方便啊，就这样扣进去，听到那卡榫声音，扣上去后就合体完成了。然后2个手臂的部分就直接这边一样，把这压下去，上面的这边压下去后，它就可以拔起来，这边有零件可以装啊。然后这是它所谓的合体后的模式啊，合体后模式其实可动性我个人觉得还蛮多的啊，基本上就我们讲的骨关节这边是可以，这个关节是可以弯的。然后大腿这个关节可以弯以外，它这个所谓的这边算膝盖这个也可以弯。然后脚掌虽然不可动啊，但因为它脚掌是可以回收进去的，所以它也算是个可动关节之一啊。然后这样子它就有很多的可动性，而且这个卡榫声音说真的我觉得蛮好听的啊。后面这样，然后手臂的关节它其实有2种形态啊，一种是所谓握拳的状态，像这样子。然后握拳以外，它可以变成所谓爪子，就是把拳头缩进去，上面这一个算是护甲的部分变成这样子，算是一个爪子啊。其实我觉得这个形态还比较像大型机器人。然后手臂这个所谓的手肘关节它不能旋转啊，它只能下，然后靠这个所谓的肩膀的关节去旋转它，它可以往内推，也可以往前，然后它可以这样旋转。除此之外，它的手肘关节不可动啊，有点可惜啊。手臂的关节可能因为强度的关系，它故意把它做成这样子啊。然后它除了这种形态以外，它除了可以跟所谓的旋风，就是救援特警队的那种旋风拦截、音速拦截这种形态合体以外，它其实自己本身有所谓的机器人模式啊。那机器人模式就分享给大家看啊。机械模式先把所谓的我这一组先留意一下，我这组是音速拦截，并不是所谓的
旋风拦截不太一样，这算是第一代的感觉啊。先把音速拦截部分拆下来，然后手臂直接变回爪子模式。然后这个关节往后推，然后往前，变成这样，变成有点 Q 版了，变成这样子，变成这样子后，所谓的两个胸甲不是胸甲，原本在两侧的胸甲往内推，推成像是卡车模式后，把所谓的这个卡榫扣进去，扣在这边。然后再把这个头部的零件装上去，扣完后，这一个压下去，头部就完成了，变成这样子，基本上就算是变形完成了啦。它这是所谓它 DH 运输是 DH 还是 DS？DH 运输车的自己单一的人形模式啊，正面是这样子，其实我觉得是变成有点 Q 版的啦。从侧面看是这样子啊，从侧面看是这样子，它等于就是把它的腿整个没有往后推啊，像这样，然后上面是这样子啊，这边是镂空的，然后手臂基本上关节跟本人刚刚介绍过是一样的、啊。它这一组可以动啊，为什么这个很 K？ 哦，可以啦。抱歉，我这个讲错了。它的这个手肘这个关节是可以再旋转的，它这个手肘关节可以再旋转啊。因为我刚刚那一组很 K， 我想说奇怪怎么打不开啊？那它另外可以变成所谓的货车模式啊。货车模式一样啊，先把整个腿往后拉，然后不是手，这边算脚掌缩起来，然后一个腿往后拉，扣起来。然后两个卡榫扣起来，扣完后完全往后拉，然后手臂直接往后推，然后往内缩成这样子，扣进去。好了，按。手臂就直接这边这个卡榫对应它手臂的这个卡榫扣进去，扣完两边一样，这个往内推成这样之后，手臂卡榫扣进去，像这样子，然后往内推成这样，然后脚的后面这一个往后抬啊，就变成一个底板的模式啊，然后两个卡榫扣起来。扣完后，这边往上抬，它这种变成所谓的货车运输车模式，变成这样之后，基本上就变形完成了啦。第一点，上面看这样子，然后。把所谓的武装的这一个枪的部分直接装它的头部这里啊，为什么装不上去？哦，这个要往上翻，装错了。然后这一个反过来装啊，为什么装不起来？我装错了。枪的部分先收起来，它的这一个后面的运输舱的部分直接合起来啊。运输舱比较没有什么好讲的，然后后面的底座直接对应这边，扣上去，扣好，低调，扣好后是这样子啊，其实有点像阿斯拉的那个车子，我觉得啦。然后这个部分弄错，这个原本刚刚说抬起来是眼睛的部分，
往下压啊，变成灰色在上面。然后这个原本的手握的武器的枪的这个部分，后面这两个卡榫跟它后面这边做连接啊，像这样子，这样就变成所谓的运输车模式啊。正面看是这样子啊，其实还蛮，我个人觉得还蛮正常的发挥的啊，没有贴纸的情况下，也还算素色啊。然后轮子可以动啊，正面这样子，然后后面这样子啊，然后它的特色就是所谓的后面这边可以打开，然后这个可以往下拉，这可以再往下拉一层后，这边可以再打开，然后上面就变成这样子。然后变成机械模式也很快啊，先把这个上面的武器的部分拔起来，然后整个底座这个直接拆下来啊，这个底座直接拆下来后，后面的底盘往上抬，往上抬，往上抬后，整个脚往下压，往下压，然后脚掌拉出来，脚掌拉出来。然后手臂两个往左右两侧都拉开啊，然后头部的这个原本的它的算是它的头部那个往后拉，然后两个脚掌膝盖零件往下拉起来，这样子，然后手臂的护甲往后侧直接往下拉，然后手臂的护甲刚刚就是直接往外侧就可以了，然后上面这个卡榫，不是卡榫，这要算卡榫，这个要算是扩充零件啊，直接往下拉后就可以了，然后就可以把所谓的武装啊，像本人这里只有音速拦截，就直接装上去，扣进去，扣进去，这样基本上就完成了。它可以跟其他几支做合体啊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考虑购买这一组啊。之前不知道现在还买得到买不到这种特价组啊。本人这一组特价组那时候我看有人500块就在卖啊，非常划算的一组啊。现在可能没有500块就是啊，这是救援特警队，这应该是2019的新品啊。2019还2018，我不是很确定年份啊。2019还2018的救援特警队的新品啊 ，DH 运输车啊。然后可以跟其他几支做合体做并用啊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考虑去购买这组。那今天影片就介绍。